¿Quieren saber cómo es la ansiedad? Es esto, mira. Te da bastante como son las manos y te salen ampollas en los dedos. Esto rojo es porque está menos. 越长大就越孤单，就要度过这一关。他越忙着去爬山，他越努力越心酸。一直都是一个人，为了皮囊丢了魂，对自己说梦好沉，然后擦干的泪痕。他想要找回那么多，能不能先听我说？他真的好坎坷，他一桌酒却一人喝。他把执着弄丢了，他的词被谁偷了？他说他的心收了，香烟都让他抽了。越颓废他越沧桑，他是一个人心伤吗？变得不喜欢阳光，他恨那些人好脏。他曾哭得无奈，他身边没有一个人在。谁曾说过他很快？